这个专案组的兄弟不是说，他说你知道赖昌星是怎么回国的吗？赖昌星就是当年最后愚蠢到相信了民主民运人士，加拿大的，靠他们搞政绩，他说才被回来的，被他们给骗了。我突然想起来这个赖昌星这个事情，我问过一个国防部长，前国防部长，我老乡，我老乡啊，你怎么看这个赖昌星被弄回来呀？这个老人家，哎呦，这个傻小子啊，怎么会相信这些海外的要饭的这些民运分子呢？我一听这有道理。我突然相信的国防部长说的话，他也是涉入涉案人啊。他说怎么能相信那要饭的人呢？他说赖昌星这个无知的家伙。所以说赖昌星被弄回，一钱花没了，二相信了海外的民主民意分子。我还有在问的事情啊，最近你知道流行什么吗？过去这几个月，所有国内的私人企业家们，就像那个白花花的这个漂亮的啊，美女的身体在大街上被晒着，流氓阿飞都惦记着，都想弄两下子拽两把。现在被海外民运给惦记上，海外的这是民运们，就是打着中国私人企业家的名义。我这半年我可发现，我见过人都在搞，你去看见啊？最近你们都往回看看，都是要什么帮助国内私营企业家，帮助国内私人企业家安全，维护他们的权益，都想着等着一个个的赖昌星出现。然后把钱给骗了，把命给骗了，吃人不吐骨头。我认为这叫欺民贼，流行，现在流行，大流行。看看吧，赖昌星怎么回去的？国内企业家们，你们在国内唯一让你让你安全到海外安全的，第一要有钱，第二千万不要犯法，犯了法哪国都不容你。第三，你千万不要依靠什么搞政屁、假民运，那就是死路一条。全民主瞄准民营企业家，瞄准他干什么？钱转到海外来，叫他们找理由骗了，搞政屁。到国会山游说，这是真的是一个大王，已经在瞄准了在国内的墙内的私人企业家，叫你脱了狼窝啊，说这个脱了火锅入了狼窝，你这更惨，比赖昌星还惨啊！骗你的钱，骗你的色，骗你的感情，最后把你送回中国去。你看看这几脉啊，几脉，要你的钱，要你的命，还是再卖回这个共产党盗国贼去？赖昌星就是共产党盗国贼最爱干的事儿，叫他进入民营圈。把钱花光，现在他们对我也是这希望，等着郭文贵啊！我听他专属说，我就不相信郭文贵能撑到3到5年，他钱一定没了啊！你看看，都是这招，谁能帮助他们实现这招呢？第一个就是海外的伪类的假民主民意分子，帮助任何一个人把钱花光，然后再把你卖回中国去。我昨天我才知道，这哥们告诉我说，好几个人，这个民运人。包括给赖昌星长期联系搞假政批的人、写书的人，长期和国内的专案组联系，给赖昌星的任何一件事情在国内知道，你说可悲不可悲？我相信赖昌星进来在监狱，他都不知道咋回事啊，可怕不可怕？流行啊！所以为什么现在都瞄准民营企业家？这是一门生意，一门生意啊！为什么啊？现在你要看一看啊，都什么人来搞政批？为什么海外的？民运除了骗捐募捐就是搞政批。我今天本不该说，我律师不让我对外说，我非要说不可。本人最近花了很多的精力，就是要打击海外假政批上。大家记住郭文贵说的话，你看看最后这个假政批，我一定要给你整出点事儿出来。假政批是害中国人民、害美国人民、害欧洲人民，那是真的是千秋万代的害呀，会让整个西方切断整个来自中国的政批。像真正的把需要那些需要真正需要政批的人全部给断了绝路，断了这个真正的需要政批的人绝路是什么概念？就断了中国革命的火焰和未来和希望。这是一个毒啊，这是唯一给中国这个民族民运的真正的这些人留了一条生路，一个火种，你们要给它灭了，太可怕了。